切勿擅自採摘藥用植物作為中藥煎煮服用或以之配藥。在服用任何中藥前，應先諮詢中醫師的意見。一些植物的根、葉、果實、種子或其汁液都可能含有毒性，可透過皮膚接觸或進食，引致過敏或中毒反應。若懷疑或出現中毒症狀，請立即求醫。柱狀南洋杉，外來植物，裸子植物。秋風，香港原生植物，複葉護生，雌雄異株，中藥名，重陽木。性味功能，根和樹皮，辛、澀、涼，理氣活血，消腫解毒。葉，寬中消積，清熱解毒。木芙蓉，外來植物，常見植物，中藥名，芙蓉。性味功能，花、辛、微苦，涼，清熱解毒，涼血止血，消腫排膿。虛寒患者及孕婦禁服。葉、辛、苦、涼，清肺涼血，解毒消腫。孕婦禁服。根、辛、微苦、涼，清熱解毒，涼血消腫。台灣相思，外來植物，單葉護生，中藥名，台灣相思。性味功能，苦、平，去腐生肌，療傷。欖仁樹，外來植物，花葉上有腺體，單葉護生。珊瑚樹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則物與主物會合處有無，單葉對生。米仔蘭，外來植物，喬木斜線灌木，中藥名，米仔蘭。性味功能，枝葉，辛，微溫，驅風濕，散瘀腫。花，辛，甘，平，行氣寬中，宣肺止咳。土蜜樹，碧北仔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單葉護生。斜葉榕，香港原生植物，榕果無病，果基部縮成好似病。藍金花，藍瓊花，草本。繡球，外來植物，單葉對生，中藥名，木繡球莖。性味功能，苦、涼，燥濕止癢。串錢柳，外來植物，葉護生。玉芮，穗花棋盤腳，外來植物，園藝植物。絲木棉，外來植物，綠色樹幹，掌狀複葉護生。煙火樹，外來植物，葉背紅色，單葉對生。澤米蘇鐵，牙買加蘇鐵，外來植物，裸子植物。白千層，外來植物，單葉護生，中藥名，
百千層，性味功能葉、辛、涼，驅風解表，利濕止癢，樹皮淡平，安神解毒。全緣葉麻風樹，日日英，外來植物，葉柄頭尾腫脹。吊鐘黃，紅花荷，香港原生植物，葉柄頭尾腫脹，香港稀有及珍貴植物。吊芙蓉，外來植物，灌木。梭羅樹，香港原生植物，葉柄頭尾腫脹。水石榕，外來植物，喬木。海南葡萄，烏麥，外來植物，葉對生。荔枝，外來植物，一回乳狀複葉，中藥名荔枝核。性味功能甘澀溫無毒，理氣止痛，溫中散寒。